在日本拥有200多间分店的听日天富罗专门店已经登陆青衣了，大部分食材都是来自日本，而香港店将日本时令的当饭款式摆入餐单并长期供应的，所以香港店的款式是比日本店更加多的。在不同的季节还会推出多款特色的时令当饭，喜欢吃天富罗的你一定不可以错过。